这是一个生机盎然的绿色世界。每天，从世界各地到这里参观拍照的大约有1000人，一年大概有30万人。他们在这里记录下了一生中难以忘记的镜头。这里究竟是什么地方呢？人们又是来参观什么的呢？成都大熊猫繁育研究基地位于成都市斧头山，占地面积560余亩，绿化率达97%。在这里生活着60只大熊猫。大熊猫是哺乳动物中的一种，也就是以乳汁哺育幼崽的动物。它是中国特有的动物，已经出现了至少800-900万年的时间，所以在世界上被称为活化石。目前，世界上的大熊猫总共只有1000多只，而且主要分布在中国四川盆地四周的崇山峻岭之中。大熊猫极为罕见，就连大猩猩、黑犀牛、亚洲象这些濒危动物在数量上都超过了它们。数量的稀少也为它们的显赫威望加了分。同时，因为它那奇特的黑白相间的色彩、浑圆的体型和憨态可掬的动作，使它具有人们梦寐以求的超凡的魅力，所以又被称为神造的动物，受到全世界人们的青睐和喜爱。但是，人们对它们又真正了解多少呢？